听说啊，王开今天一回来这个球馆打球，听说他挺喜欢扮猪吃老虎，咱们今天也泡他一回。王开，你跟他戴口罩了？嗯，你俩都戴口罩，所以你俩打。我老跟我打吧，也没啥意思，我今天就想来收个徒弟。你今天肯定能收一个，跟他打一下。哎，你别说，这真还行哈，一看就打乒乓球料，哎，你相信我，行，绝对有发展。 王开还笑呢。哎，兄弟，咱俩打会儿。你看我这水平也不行，没人跟我玩，也没跟我打。啊行，我也不好意思跟人高手打。终于轮到我俩。哇，你帮我俩裁个分呗，我当裁判呗。哎呀，你们俩自己打就行了，谁知道十一分谁就赢。如果有什么不服，你们让他全都火。可不。呵呵呵呵。我只能咱俩自己玩。 好，你个小王看，有裁判了，咱俩输了拜师呗。 行，没问题。但关键我这个横打吧，直板横打，一般人也教不了我呀。没事，我很专业，我有经验。<笑>不是传上给邪乎？行，长不错，练过吧？ 哎呦，我就是瞎玩儿，肯定进过。哎呦，这么厉害！ 让我们一起在运动中享受乒乓乐趣，增强体质，健全人格，锤炼意志，全民健身，全民健康，加油！ 。Read more about table tennis on my blog, PingSunday.com. Get free ebook and coaching advices. See you in the next video.